耶和华，凡与我相争的，求你与他们相争；凡与我相战的，求你与他们相战。拿着大小的盾牌起来帮助我，抽出枪来挡住那追赶我的。求你对我的灵魂说，我是拯救你的。愿那寻索我性命的蒙羞受辱，愿那谋害我的退后羞愧。愿他们像风前的看，有耶和华的使者追逐他们。愿他们的道路又暗又滑，有耶和华的使者追赶他们。因他们无故为我暗设罗网，无故的挖坑，要害我的性命。愿灾祸忽然降临在他身上，愿他暗设的罗网缠住自己，愿他落在其中遭害灾祸。我的心必靠耶和华快乐，靠他的救恩高兴。